大家好，这堂课要介绍的是开源概论。我是这堂课的讲师 Timo。 在开始之前，大家先看一下这张图片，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你相信这个很酷的东西在维基百科上有完全公开的配方以及它的制造过程？偷偷告诉你，这杯是可乐。虽然我不是数学家，但这听起来很不错，对吧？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可差可乐以及百差可乐，他们都有自己独门的配方。虽然调整过很多次不同的比例，但是这个配方始终都是商业机密，并没有对大众公开。也许你喜欢喝可乐，但是一直不知道这个可乐的配方，没关系，现在有开放可乐，你可以透过开放可乐这个连结，了解更多关于可乐的背景，以及它如何制造出来。开放这个概念，在我们过去很长一段时间，其实一直都存在，就像我们分享彼此的食谱，用食谱做出相同或类似的菜肴，那食谱上面会记载着它的素材、食材、比例、配方，以及它烹煮的过程，如何制造出一道相同或接近相同的菜肴。这些在人类文化上很早很早以前就有存在。也许你看到开放这个概念，会立刻想到开放原始码，或者是免费分享的资讯技术，但是其实这在电脑诞生之前就存在了很长一段的时间。我们现在所知道的开放原始码，也可以使用在商业技术上，例如在电脑上或是在软体会看到开放原始码的身影。现在我们有一个功课要让大家去尝试一下，下方有一个网址是关于开放可乐的图片，你在开放可乐的连结点进去之后，可以研究一下这张图片，它是以什么形式提供授权，让人们可以自由的复制使用，看一下它的授权页以及授权方式，你可以更理解有关于图片的开放以及它使用分享的方式。开源，开源这个概念不仅仅发生在软体界，随着开放这个概念的盛行，开源也被运用在不同的领域上面，各种创作，例如刚刚提到的开源可乐以及开源的字体，究竟开源的意义跟理想影响力为何呢？我们又如何在不同的领域运用开源的思维？让我们等一下一起谈谈开源美好的部分吧。今天的课程分成三个章节，首先是对于开源的疑惑，就像刚刚开头我也先介绍一个有趣的部分——开源可乐。接下来我会跟大家讲解，大家经常会有的疑问，是不是开源会限制界面的设计呢？那开源除了程式码之外，是不是会议资料、资料库、文字、图片等等都要跟着开源？如果选择了开源或开放原始码的话，是不是全部都要一起公开呢？今天会介绍开源有很多不同的模式，例如 CC0 或者是 CC 其他的类型。如果你不太清楚要选择哪一种类型的话，今天提供一个很棒的小工具，让大家都可以去尝试了解自己适合的开源形式。在第二章节的时候，我们会谈开源的不同面向，让大家搜寻一下，也许会有不同的可能。有些事情并没有一个标准的答案，它可能会有不同的面向、不同的观点，所以你可能会获得不同的答案。我们今天也会介绍开源的不同面向。在第三章节的地方，会分享一些具体明确可以带回家很棒的案例，这些美美的案例可以让你对于开源补充许多不同的想象，也可以让你在下一个想要实做的时候立刻有一些好的点子跟好的方案可以运用在你的想要做的事情上面。首先，大家很常问一件事情，就是开源会不会涨得很丑呢？为什么会有人有这样子的担心？因为大家直觉，我们看到维基百科是开源的，长得很阳春，所以有一些朋友会觉得，是不是开源都会长得很不好看啊？或者是它长得界面非常的古早味？ OK， 会有这样子的担心，也许是因为某些界面设计，它专注在资料以及内容的提供，
所以他没有花太多的心思在编排他的美工视觉设计上面。但是现在有很多专案，它是用资料驱动，用资料来说话，用资料来讲故事。像这样的专案，例如中央政府总预算的视觉方案，或者是延伸出来的地方政府总预算，这些视觉化的方案，他们是用资料来说话，所以你可以在专案里面发现，诶，它其实感觉蛮活泼的，而且这些资料会跟你互动，它会说故事，让你对数字、数据有感觉。Jeremy 过去有非常多不同的专案，从违章工厂平台到黑熊通报系统，因为开发经验的累积，还有城市码的延续，这些开放原始码的专案，像是农地工厂回报、透明足迹、大家来找厂、黑熊出没的通报系统，各种不同的专案，因为开源，因为经验，开发经验的累积，大家开放出不只是城市码，或者是他的开发的理念，他开发的过程，他开发的理想，讨论的文件，因为这些经验的累积堆叠，以及城市码的延续，所以美以及他设计的让你有感觉是堆叠出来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几个不同的专案，我们在其他的课程也会介绍更详细的关于每个专案它的开发历程，以及它如何做出美美的感觉。大家可以点一下投影片上面的连结，去看一下不同的专案，或者是这一系列课程中，我们也有针对单一的专案做更深入的讲解。在这边，我只提供连结，大家可以更深入的去认识这些专案。开放原始码，我们很常说城市码要开源，那城市码要放在哪里呢？如何做版权的宣告？哪些部分可以保留？也许你听过 GitHub， 知道在网络上搜寻一下可以找得到，很多人把城市码放在 GitHub 上面哦。那也许你可以看一下它的说明页，会有写它是以什么形式作为版权宣告。有的呢是完全公开于公领域，有的呢它是提供开放原始码，但是也保留商业使用的可能性。哪些部分可以保留呢？在开源的时候，是不是所有的部分都需要公开呢？这个我在这边可以告诉你一个标准答案，自己的账号密码是可以不用公开的，自己的设定值，例如设定资料库的，或者是设定自己电脑的设定值，如何设定这件事情可以开放出来，但是自己的私密的密码设定值，这些是可以保留的。那还有哪些部分可以保留，哪些部分可以开放呢？这个让大家在写作业的时候开放，大家集思广益一下，如果有问题的话也可以向讲师询问。今天要介绍开源其实有很多不同的模式，我们不要限制在某一种特定的形式里面，每一种都去认识一下。有时候会因为开源有太多的可选择的授权模式，或者是它运用的模式，会导致你不太清楚可能要选哪一种。在这边介绍一个小工具，它叫做 G0V 开放授权小帮手，让所有的人都可以使用这个工具来挑选适合你的授权。大家今天一定要试试看，用这个网址认识一下如何选择适合自己的开源授权呢？玩一下就会知道答案了。好的，再来，大家可以使用 Google 搜寻 CC 授权的图片，用 G0V 作为关键字搜寻下 CC 授权图片，你会发现有很多是 CC0 的图片，这些是可以运用的，自由的，开放的，提供给公领域的授权。你也可以找一个叫做 CC0 免费图库搜寻引擎的，或者是在日本有一个很大很大的很常见的可以用于商业用途的免费图库。当然这个授权上面它有一些比较细部的条款，例如你在使用的时候有哪些限制，虽然它是免费，虽然它可以商业使用也可以非商业使用，它的免费有一个限制，有一个范围，如果你想更了解的话，可以点这个连结进去看一下有关于它对于它自己的图库是如何的授权，
如何定义，如何它使用的范围以及它使用的条件。好，在这边让大家想一想，桌游的规则是不是有版权？桌游有可能是扑克牌或者是特定的桌游，桌游的图面可能有商业的合作，可能有美工，可能有插画，可能有各种不同图案的设计。那桌游的规则，游戏规则本身是不是有版权呢？大家可以想一想，我在这边并没有要直接告诉大家这个答案，请大家想一想，跟朋友讨论，以及在网络上查一下，也许你会发现有很多不同的说法，不同的观点，以及不同的答案，这些答案可能并不是标准答案，建议大家从不同的面向，不同的观点去了解一下有关于桌游的游戏是不是有版权呢？在这边补充一个延伸的资讯，依据美国宪法规定，作品版权在出版后的95年就会进入公领域，就是大家都可以运用的部分。因此在1926年正式出版的《小熊维尼》在2022年1月1号开始正式的进入了公领域，也就是说在美国的地区，美国法律所管辖的范围之内，任何人都无需被授权或者是支付有关于小熊维尼的任何费用，就能使用小熊维尼的名字或者是他的形象进行二次创作。但是在这边要特别注意一点哦，因为现行的迪士尼的版本它是在1966年才推出的，所以目前迪士尼仍然拥有它迪士尼画出来的这个版的版权，因此一般人仍不能随意的使用迪士尼版本的小熊维尼图片或者是影音，不然有可能会被迪士尼提告或者是求偿哦。在这边提供一个维基百科的连结，是小熊维尼的这张插画的插图，大家可以透过这个网址去分析研究一下这张图它背后的授权，以及它现在在公领域如何被运用，这个部分作为延伸的资讯提供给大家。如果你有兴趣深度研究，可以点一下这个连结，或者是搜寻一下有关于小熊维尼它在公领域目前是如何可以运用，还有目前有哪些有趣的二次创作。好，这是第一章节的部分，等一下我们会为大家介绍第二章节。第二章节，开源概论。开源可以谈哪些面向呢？我们在这边介绍九个我认为有趣的部分，也与大家分享这些不同的面向。首先是开源的程式码，但是服务维运技术采取付费的产业生态系统，有些公司他们持续的在社群维护一套程式码，这套程式码呢是公开的，所有的人都可以拿这一套程式码去部署或者是建制一个新的版本，然后自己使用这个程式码所产生的功能或者是它提供的服务。那为何仍然有公司能够运用这样开放的原始码进行商业的服务，或者是透过这样子的形式盈利活下去呢？这些公司它会释放出所有的程式码，比方说提供一个稳定的版本，然后这些公司会针对有付费给它的进行新版本的开发，或者是独有功能的设计。如果这些功能在商业的过程中愿意被释放出来提供给公领域，那这样子的设计或者是授权就能得到费用的减免。那这些公司呢，在确认功能是测试过的有效的，而且是真的有人愿意付费使用的时候，它就会将这个版本定义成一个新的版本。那因为如果是自己拿了这个开源的程式码却没有付费，当然不会有人为你服务，有的时候自己维运自己提供服务可能会遇到一些状况或者是问题，这些公司他们有提供客服可以咨询，或者是他们有提供线上的服务快速帮你解决
排除这些问题，所以就算城市码是开源的，大家都可以拿，大家都可以使用，大家都可以建制成新的服务。但是这些公司因为提供了线上的咨询、不同的客服以及协助你排除一些问题，仍然能够透过城市码的开源活下来，存在它的商业模式以及它的商业价值。第二个是，如果有些城市码并没有开源，但是我真的很想要改进这样的产品怎么办？这个故事并不开源。我要说的是，曾经有一个员工，曾经有一个工程师，他很喜欢某个产品，但是因为城市码没有开源，所以呢，他就想尽办法应征上这间公司。他并不是要偷这间公司的城市码，他是想要改进这个公司的这一款商品，这一款产品的功能，所以他进去修改完 bug 之后就离职了。这间公司依然有提供这样子的产品，这样子的功能，但是这是一个悲伤的故事。我是要跟大家说，如果这间公司这个好的产品它有开源的话，每个人都可以对这个城市码以及对这个功能进行改善，提供建议，并且让这个产品变得更好。它不一定会侵蚀公司的盈利或者是收益。就像刚刚第一个提到的，你仍然有方式可以透过提供服务或技术资源得到在业界活下去的能力。第二个故事，有一些悲伤，有一些感人，有一些爱在里面，是因为这个产品非常的迷人。这个工程师因为想要让这个产品变好，但是因为城市码没有开源，所以他只好先加入这个公司，修改这个 bug， 再离开这个公司。第三个，如果我们需要做一个开源的话，是不是需要有很多的技术相互的堆叠呢？其实我们今天人类社会之所以发展，是因为有很多资讯技术以及过去的知识层层堆叠跟累积，所以才有办法达到今天现在的状态。因为每个人都可以充分的学习，充分的理解过去的经验、知识与背景，所以才有办法达到现在这个程度。开放原始码以及开源也是这样子的，因为我们知道有很多食谱，它可以做出不同的菜肴或者是不同的餐点，那也因为这样的食谱，我们有机会改进它，有机会加强它，有机会给它一些新的特色，或者是用不同的方式给它一些变化。那也因为这些技术堆叠，大家有去分析过去的这些不同的食谱，我们今天食品的样貌才会如此的丰盛，如此的多元。第四个，有一些公司是靠律师敲门，敲敲门才活下去。那他们的公司为什么使用这样子法律的模式呢？因为曾经他们的语言非常非常的热门，流行了很长的一段时间，所有使用到他们程式语言以及他们部分程式码的工程师，就像我或是我其他的工程师，都很害怕不小心如果用到了他们的程式码或者是他们的资讯技术，有一天可能会被这间公司的律师敲门。所以我们正在逐步的远离曾经很流行的某一种资讯技术。作为一个工程师，会想办法寻找不同的开源方案以及开源的资讯技术，因为闭源或者是难以生存的授权会导致这些原始码或者技术停止维运，失去动力，失去大家想要让它变得更好的这些动机。所以我们逐步的远离这样子的资讯技术，奔向开源。 OK， 第五点，那什么时候要回馈社群呢？有什么样形式的回馈？开源它是一种概念，它不一定
会有特定的形式，所以有时候我们是试出一个想法，或试出一段做法，或试出一种游戏规则，就像前面提到的桌游，每个人可以透过不同的形式帮助开源往下一个阶段迈进，回馈就在你提供开源新的样貌、新的价值、新的小改变的时候，当你再一次让开源的技术加上你的创意之后，再度开源，这个就是一种回馈，这个就是回馈的方式。第六个，多元晶核的开源生态啊，好，我们这边要讲的 fork 它不是指叉子，而是指分岔了。当岔路越走越远的时候，有时候我们并没有办法再度的统合啊。我今天做一个食谱，我决定要这样做，但是有些人看了这个食谱的材料，它的配方，但是却决定不再使用这样子的制造过程，那这两个食谱有可能发展出完全不一样的料理，即使它们源头有可能是同一个食谱，同样的食品原料素材，但是因为后面食谱的做法不一样，加工的方式不一样，料理的方式不一样，这个有可能会变成完全不一样的食谱。当开源也是这样子的，每个人都有机会在食谱上面做一些变化，做一些调整。如果你再一次释放开放你的食谱，让公领域看见，让大家知道这一个菜肴或者是晚餐的做法，那有可能会有新的人加入，让这个食谱有更多的变化。当岔路越走越远的时候，这有时候并不是一件坏事。如果我们多了一种新的料理方式，或者是我们直接获得了一个新的菜色，这个对整体人类来说也许是一件好事。我们不应该限制菜只有一种料理方式，或者是食谱只能有某一种独门的做法，它应该要让每个人都有他喜欢的调理方式，不同的口味，而我们也许能够找到一个多数人或者是有许多人喜欢喜爱的制作方法，那这个可能会成为广为流传的一部分，但是我们也会让少部分独特的有特色的，也许是黑暗料理，也会可以开放开源的找到这些独具特色的食谱。第七个如果我们把城市码闭源，但是把思想释放到公领域呢？大家知道写城市其实有很多不同的语言，我可以用 A 语言写一次，用 B 语言写一次，用 C 语言C 语言，好， C 语言可能还会有 C++ 语言，或者是 C++++ 四个加变成一个井，变成 C# 语言。今天我们可以用很多不同的语言写同样的逻辑，同样的服务。这边提到，如果我们的城市码是闭源的，但是我们的想法却释放在公领域，这个也是一种形式。我今天用 C 语言写了一遍，但是我把做法流程，我们会把流程在城市码上面称之为演算法。如果我们今天把演算法释放在公领域，所以其实每一个会写程式的人，今天他使用他自己擅长的语言，看了这样子的演算法解决问题的流程，他也可以用不同的程式语言再一次的实现这些功能逻辑，或者是类似相似的服务。所以有时候程式码闭源，但是思想释放至公领域，这样子其实也是一种开源，它提供了一个想法、一个概念、一个解决方案，还有一个公开的流程。虽然我们
可能没有给原本的原始码，或者是自己习惯的程式码写出来，自己习惯的程式语言写出来的版本，但是因为演算法的公开、流程的公开以及实作方式的公开，每个人都有机会用不同的程式语言再一次把这个功能、把这个服务写出来，这样也是一种开源。第八点，如果政府的 IT 委外程式码开源会发生什么事？这是一个很新的概念，过去政府都使用标案或者是各种不同的人进到政府组织里面进行程式的开发。如果今天台湾走到目前这个状态，愿意把程式码开源，我们的资讯技术、我们的社群可以投入帮助政府、帮助台湾全面的改善所有公部门的程式码。这样的程式码对于政府来说可以回馈收集到许多好的意见、好的做法，所以程式码对于政府来说就会是一个由政府管理哪些版本要加入政府的组织，哪些版本可以留在民间自己使用。这样子的资讯技术以及社会是非常好的数位民主方式。如果今天政府愿意将程式码开源，我们会走到一个更美好的社会。第九个，学名药。这个比较特别一点，我们在这边举的例子是医学的相关领域。当一个药品它被发明、被设计出来的时候，可能会有专利，可能会有版权，可能会有需要被保护的部分，因为投入一个药品的制作通常需要花费大量的经费，设计出来之后希望这些钱可以回收，也给设计出这个药品的人一些奖励、一些回馈。但是有些药品我们知道它其实对所有的人都有帮助，如果它的贩售被限缩了，或者是它掌握在特定的公司手上，价格非常的昂贵，使得人们难以取得的话，其实对社会整体而言并没有很好的帮助。在这边提的例子是学名药，所谓的学名药就是公开它这个药品的制作方式、制程以及它的原料的组成。透过学名药，我们可以知道如果我们有一个合格的药厂、合格的设备，可以将这个学名的药品制造出来。如果合规、检验合格，它的原料、它的制程、它的输出方式都符合法令法规的话，可以再度的以不同形式跟原版不一样的方式进行上市，或者是提供贩售。学名药就像是刚刚第一章节提到的小熊维尼，如果我们有这个药的原版制程、原版配方、原版制作方式，我们就能重现这个药品，它其实也是一种开源。好，第三章节的部分我们先暂停一下，先让大家回到第二章节。如果你在第二章节这九点有想到一些其他的面向、不同的领域，欢迎在作业的地方写下你的建议回馈。好的，接下来是第三章节案例分享的部分，这边比较技术一点，希望大家可以冷静耐心的听，如果真的不懂的话也可以写建议回馈，让我了解哪一个部分可以帮助你理解我们这章节要分享的案例。好，第一个是要讲网页目前非常非常流行的一个框架，叫做 Bootstrap。 OK， 我们在这边有 Bootswatch、 Bootsnip 还有 W3School 的 Bootstrap 教学。 Bootstrap 是一个大家都能取得的开源框架，在 Bootstrap 有很多人设计了为 Bootstrap 专用的布景主题，
以及它的特色的一些架构，也有人为 Bootstrap 设计了很多不同的元件，让网站变得更美。如果你不是资讯技术领域的，这边对你来说也许有点陌生，但是你可以想象，如果你想要一个可以在手机上看的网站，或者是在电脑上也可以看的网站， Bootstrap 会是你的好帮手。你不用自己懂什么是 Bootstrap， 这个是网页设计师的工作，网页工程师的工作。但是你可以想，有许多人为了让网站变得更美，让网站变得更通用，让网站可以在不同的装置上面使用，他们花了很多的时间，花了很多的心力，分享自己的美术设计、视觉设计，让这样子的网站框架能够实现，而这些都分享在网络上，大家都可以取得 Bootstrap 相关的套件，不仅主题、元件，还有它扩充的样式，也有人为了这个写了一个教学，在网络上有非常多的资源在介绍这个部分。我今天跟大家说有这样子的东西，大家可以去深度了解。 OK， 第二个，我们经常在开会或是 meeting 使用的视讯软体，也许你会听过Google 或者是微软， Google 有出 Google Meet， 微软有出 Teams， 这些视讯通讯软体有没有开源的版本呢？有的，在第二点的部分，我们介绍 JC Meet， 这是一个开源的程式码开放的视讯通讯软体，大家可以点连结上去了解一下 JC Meet 它是如何在开源的形式下能够维运，能够提供服务，以及它的程式码大家是如何帮助它改进，提供新的功能。第三个，怎么又回到 Bootstrap？ OK， 这边要讲的是 Bootstrap 出的 SVG Icons。我们知道所谓的 Icons 就是有很多可爱的小图片，也许是很实用的，也许是很俏皮的、很可爱的，或者是很温暖的、很看起来好吃的。那 SVG 呢，其实是一种开源的前端技术，就像 HTML、CSS 一样，我们可以直接读到它的原始码。 OK， 如果你不了解 SVG， 不了解 HTML， 不了解 CSS， 没有关系，它你把它想成它就是一堆文字，而这些文字可以组成美美的图片，让你的浏览器、让你的电脑可以秀出来，每个人都可以读到这个纯文字的部分，去修改它、精进它，或者是调整它，它是一个开源的前端技术。那 Bootstrap 呢，最近提供了全新的 Bootstrap 5 Icons， 它是一个 SVG 的 icon， 它并没有绑在 Bootstrap 5 这个版本的底下，而是一个可以独立引入的套件，它是开源的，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这些可爱小图，也许可以翻转你对开源是不是不够新潮、不够美观的这些旧的想法，看看 SVG Icon 是不是能够帮你改变前面的想法呢？好，我们在资讯技术的地方，接下来要进入一个非常非常大的大冒险。现在讲的还是前端的框架，什么是前端呢？就是你视觉上、画面上看得到部分。我今天并没有要解释电脑工程师在背后做了多少努力，我今天要讲的是你看得到的这些画面、看得到的这些效果、看得到的这些网页的页面。JavaScript JS 是一个大家误会或者是认识不够的程式语言，但非常非常多人在写，而且至今为止并没有要被淘汰的迹象。下面要介绍的是，如果你想要画圆饼图、想要画长条图、想要画直条图、想要画各种在网页上面可以跟你互动、可以跟你
呈现出美美的、不会跑版的、可以运用的这些图片，或者是画出一个图形。在这边我列举了许多，有一些是开源的，有一些是免费的。诶，开源跟免费有什么不一样呢？等一下会介绍。这一些列举出来的，让大家做功课，可以回去查一下，哪一些是开源，哪一些是免费，哪一些是有条件收费。而大家知道，我刚刚有提一个 fork 的例子，也就是说它可能会因为分叉而使得版本走向了不同的道路。就像这边有一个 D3JS 的路线，它下面有一大串的孙子、女儿、儿子各种分支出来的新的子版本。你可以看到上面写 Based on D3JS， 这些都是分支出来的，而这些都有各自的拥护者展开新的发展、新的道路。当然也有一些是免费使用，但是它有一些不同的授权条件，就像 Google Trust。 好，我在这边列举出一些就是商业授权但是有限度免费的，例如有一些可能会提供免费版本，但是它会给你一个它公司的 logo 的浮水印，或者是它提供了一些试用的版本，或者是限制你试用的天数，那或者是让你可以无限期试用，但是会有公司的浮水印。其中也有着非盈利版本给你用，但是它的是有浮水印，也有免费版有浮水印，付费版把浮水印拿掉的这种授权方式。好，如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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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评估刚刚讲的这些授权呢？首先我给大家一些建议，你可以找 open source 完全开源、完全免费的，而且包含可以让你在商业上使用的。再来，刚刚提到这些是使用 JavaScript 开发，我建议如果它不是有独门的技术、独门的语言，也可以找就是完全使用 JavaScript 进行整合开发的部分。第三个，跟 JSON 有良好的整合。 JSON 是一种资料的格式，如果你能找到刚刚的这些框架，它有提供跟 JSON 有良好的整合，我建议这一点要纳入考虑。再来 HTML 就是网页，它的语言有许多不同的版本，那我建议要找有支援 HTML5 的。再来是 Responsive 响应式设计，这个讲的就是有一些可以让你在电脑上有良好的视觉效果，不会跑版，不会画面排得奇奇怪怪的，它也在你的手机上面长得非常的整齐，它会因为你的画面有不同的比例而调整它缩放，调整它排版，这个就叫响应式设计。那我希望大家在寻找这些框架的时候，可以看一下有 responsive 响应式的设计。再来是希望可以支援就是你可能就是会用到长条图啊、圆饼图啊、折线图啊、雷达图啊这些，如果是常用的这些图片都有支援的话，那相对来说是好的，这个可以列入考虑。再来是有一些会有让你有互动的效果，比如说滑鼠移过去它会躲起来逃走，或者是弹跳一下画面，这个也可以列入考虑。再来是图形的 UI 有提供使用者互动的效果。OK， 我刚才跟那个动画效果这两个稍微讲反，互动效果就是 UI 滑鼠移过去它会有动，动画效果是当你把资料喂进去的时候，它会渐变，或者是它会慢慢的移动或滑动，提供一个流动的视觉化的效果。好，再来是如果这些函式库有提供 API， 也就是说它有更高的运用性的话，或者是它的程式码写法很注重它的一致性，不会每写一种语言或者是每写一段它就用不同的结构或者是逻辑来实现它的内容。哦，这里讲太深。总之，如果你在网络上可以查得到他有提到这个是具备整体的设计，有考量到 API 跟别人的串接，
或者是他很注意语法的话，这个也可以列入考虑哦。好的，接下来要介绍的是开源字体。OK， 我们快结束了。随风体是一个香港人阿坤创作的免费中文手写字型，大家可以透过这个连结去了解一下随风体，以及台湾自己的字体公司 Just Fun， 他们有提供 Just Fun Open 粉圆字体，很强烈推荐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粉圆字体究竟长的是多 Q 弹。好，再来还有圆圈体，以及我们可能比较常听到的思源黑体。由于思源黑体是一个开源的字体，人人都可以修改发布，于是衍生了基于思源黑体的字体，各种不同的风格、不同的版本，针对荧幕有不同的优化，或者是它档案格式有一些调整，来补足官方版本的不足。这就是刚才讲的，因为开源的关系，每个人都可以帮助这个版本变得更好，而这些经过调整的版本也有被原本开发这个字体人纳入并回原本的主版本当中，所以这是一个持续不断进步良好的过程。好，我们要交作业了，作业有哪些呢？寻找一个开源的项目，然后写一下如何将其开源，或者是你心中有一个想要做的事情，描述一下如果这个要开源的话，哪些部分可以开源？是想法可以开源呢？还是程式码可以开源呢？还是哪个部分可以开源？然后它的后续要如何持续保持它的开放以及贡献社群？这是一个申论题，你可以写下你的想法，你想要做什么，然后如何用开源的形式呈现，将刚刚提到的这些填到课后的问卷里面。如果你需要我的建议回馈，我会写一些我认为可以做得更好的方法，或者是提供你目前有人正在做，也许你可以加入他，一起让这件事情变得更好。今天在这边感谢大家，我们的课程就到这边。